当我终于练够百颗星沙时，才发现这千年守候从一开始就是骗局。他们说，成为天玄宫主母，需要在幽冥海底炼出100颗同色星沙。我练了900年，每年颜色都变，每年都差1颗。今年第900次，我拼着修为散尽，双眼被煞气灼伤，终于练出了101颗赤星沙。可青鸾来接我前，我在观星台外听见了真相，那些莫名消失的星沙，全被他拿去喂养另一个女子。他说我死往无趣，说再等1000年，我也愿意。灼热的泪从眼眶里涌出，但这一次我不再等他了。青鸾来接我时，我依旧没能按约定嫁给凌渊公主。玄灵界的规矩，想要成为天玄宫主母，需在幽冥海底炼出100颗颜色相同的星沙。幽冥海年产的星沙色泽不同，每年到了缔结契约的日子，不管我如何拼命，炼出的星沙总是差那么1颗。今年已是第900个年头，我捧着100颗赤色星沙数了3天3夜，等不及青鸾来接，便御风上了9重天，想给他一个惊喜，却在观星台外听见青鸾伏在地上听凌渊训话。过了今年就要900年了，公主还没想好地契吗？凌渊凝眉，手指无意识地敲击着寒玉暗机。我答应过绫罗，等她凝成仙骨，我才能娶妻。青鸾声音发涩，若云溪少主坚持不住了怎么办？凌渊沉默，只掏出乾坤囊，随手一捻。我眼睁睁看着一路护在怀里的星沙凭空消失了1颗，转眼便现在他掌心。他盯着那颗赤星沙许久，随手捏碎，星沙粉末洋洋洒洒装了整整1罐。云溪和我同门多年，对我情根深重，早入肺腑，便是让他再等下一个1000年，他也是愿意的。但绫罗不同，他灵动活泼有趣，遇到了他，我才体会到过去万年有多寂寞。就当我贪心，想和绫罗多快活些日子，我站在原地，带着血色的泪从眼眶里涌出，终于明白，过去那些莫名消失的星沙，原来都是被他拿走的。可凌渊错了，今年是我给自己最后的期限，我不等了，也不想嫁给他了。我抬腿走进观星台，凌渊公主微蹙眉，眸底有一瞬掩不住的慌乱，又很快露出温润的笑。云溪，你何时来的？见我捧着星沙，了然笑笑。今年幽冥海劫赤沙，你这里可有100颗？我认真盯着他片刻，转身将星沙盘递给青鸾，等着他点数。等青鸾点完，面色凝重，不敢说话。凌渊公主捧着茶盏，头也不抬，笃定开口，可是又差1颗。说着也不等青鸾报数，便如过去900年那样温和冲着我安抚。云溪今年辛苦，明年还得更努力些。我攥紧掌心，听到青鸾犹犹豫豫喊出是100颗时，目光一分不错盯着凌渊。他愣了愣，手中万年玄冰所做，连天雷都劈不开的茶盏，被他生生捏出一道裂痕。怎么可能？莫不是你数错了？我终于鼻子一酸，心中最后一丝光亮骤然熄灭。他哪里知道，许是我坚持快1000年，今年幽冥海的星沙多接了1颗，101颗，哪怕他故技重施毁掉1颗，依旧是够数的。为了这1颗赤星沙，我被幽冥海的煞气毁了6成修为，刺伤了双眼，不能分辨颜色。我眨了眨灼痛的眼睛，强行稳住心神，是少了1颗。青鸾看了我一眼，沉默不语。我哑着嗓子，依旧带着不甘，想要争取最后一次。师兄，再有1月便是我宗太上长老先受尽的日子，能否念在我已经坚持多年的份上，先与我按契约缔缘？来年我定如数补上历练。我们灵族花开花落，先受天年，周而复始，命数年岁都有定数。为了我的亲事，太上长老已经多坚持了300年，日日忍受焚心之痛，只为了亲眼看到我缔缘的那天。若继续拖下去，只怕仙骨难成，反会魂飞魄散。凌渊公主显然松了口气，眸底划过一丝不自在，语气虽然还是那样温和，却多了几分严厉。云溪，我说过，历练修行需严谨慎重，规矩自古便是如此，怎能因你一人改变？若抱着这样的念头，你如何能做好我的妻，和我一起执掌玄灵界？我喃喃摇头，眼泪到底还是滚下。当真只是因为要遵守规矩？凌渊公主俯身替我擦去眼泪，终于流露出一丝不忍。云溪，你一贯循规蹈矩懂事，怎么如今也说这样的傻话？天道规定，便是我也不能左右。我喉咙滚动，刚要点出星沙的数量，1颗不少，突然门外娇俏的嗓音响起，凌渊哥哥。绫罗仙子整个人像一只彩蝶一样跑进观星台，扑进了凌渊的怀里。凌渊下意识手掌拢住她的腰肢，让绫罗能稳稳挂在身上。绫罗快活地用额头蹭着凌渊的胸膛，像过去数千年那样蜷缩进凌渊的怀抱。他未穿鞋袜，白嫩的脚心抵在凌渊公主的手掌心，凌渊也只是宠溺把她的脚包裹得更紧。我皱眉看着他们这般亲昵的举止，酸涩的感觉再次涌上心头，却没了开口劝阻的意图。绫罗是我下凡历劫时捡到的小娇，见小娇可怜，我便把她带回天玄宫，随手塞给了凌渊替我养着。等我去接小娇时，他们2人已经亲密无间。那时我怎么也没想到，我亲手捡回来一个竞争者，一开始她只是小娇，这样亲昵并无不妥。经过凌渊点拨，小娇化成了人形，不再是仙宠模样，是身姿窈窕的仙子。我见他们2人这般举止，心里隐隐不舒服，便旁敲侧击提了一句，但绫罗却是哭红了眼，当场拿出匕首要伤自己，说这样就不会有旁人说闲话了。他宁愿永远都是兽，也不愿和凌渊生分。我极力阻挡，手被划破，也只保住他半颗内丹，还耗尽100年修为替他修复。等凌渊赶来时，看到的就是一人抓着匕首，绫罗无力地躺在地上哭泣。他抱着绫罗就走，都没注意到站在旁边的人是我。她是天玄公主，呼吸间就可碾碎山峦，衣袖挥动间让我身形不稳，几乎跌倒。等转眸看到我时，眼眸微缩，只停顿了脚步，依旧行色匆匆抱着绫罗离开，直到第2日才出现在我面前，却只字未曾关心过我的情况。我再也看不下去他们2人的举止，举起那盘赤星沙，出声打断，公主，这些星沙数量重新再点点吧。
绫罗的笑容凝固，刚才的笑转成满脸惊恐而悲伤，手死死攥着凌渊的衣襟落泪。云溪姐姐是不是已经练够了星杀，要嫁你了？凌渊没有说话，绫罗嘴唇哆嗦着，眼泪猝然掉了下来。不可以的，凌渊哥哥刚受了雷劫，这时候怎能成亲？师兄怎还会受雷劫？我猛地抬头看向凌渊公主，怨不得进来时，她气息浮动，面色苍白。我上前抓起她的手，仔细检查，目光顿在她拖住绫罗脚心的那只手，袖口翻起，露出的小臂上几道深色的痕迹，是被天雷所伤。她早就化神与天同寿，何时还需要再受雷劫？我心里有了猜想，捏诀看向绫罗，这才发现她浑身荡漾着一层淡淡的金芒，那光我无比熟悉，分明是凌渊公主才有的真元。她内丹已经修复，过去不足1000年修为，如今只差一步就能赶上我万年的修行，心像坠入寒渊。我麻木的转头，已经分不清此时脸上是笑还是哭。公主替她抗了雷劫。不等凌渊回答，绫罗已经得意点头。是，公主说怕我生了根基，便把我护在怀里，多亏了凌渊哥哥，绫罗一根头发都没伤到。凌渊眼神游离，凝眉盯着我片刻，才淡淡叹气。云溪，我不说也是怕你多想。我双手微微颤抖，脸色苍白，再也维持不住脸上的笑，只能喃喃摇头，几乎要看不清他。可这不符合规矩，明明他才说过任何人不得坏了规矩，如今这算什么？师兄，过去我也曾求过你的，为什么你拒绝我，反而对他百般呵护？我和他同门多年，3次雷劫都是我一人抗下，最后一次历劫，我刚替他斩了魔物，浑身带着重伤，对渡劫的把握不够，第一次开口求他替我护法，只换了他的一句不符规矩。可他虽说拒绝了我，却在我历劫时站在界限外，等我被36道天雷击倒，成功凝成仙骨，第一时间送我回竹楼，还亲自给我疗伤。那时我满心欢喜，觉得自己是最幸福的人。如今看到他是如何待绫罗的，只觉得自己过去可笑。我宗太上长老弥留，就一个心愿，想探我地缘，你我定情万年。既然你能帮绫罗，为何就不能帮我？凌渊面色一凝，沉下脸，似有些恼羞成怒。你我的婚契怎能和这相提并论？绫罗与你不同，他年岁小，我不帮他，他定要吃苦。若不是你多言，绫罗怎会自责要伤自己？我这是替你消除因果。他挥动衣袖，看到我苍白虚弱的模样，到底露出了几分不忍心。仙人仙允本就是常事，你我多年修炼，早该讲通。等你宗太上长老先受尽那日，本宫亲自送他一程，如此你可满意了？好一个满意，好一个替我消除因果，让我眼睁睁看着太上长老满心遗憾的仙允，这叫让我满意。内丹是绫罗自己要伤，竟也强算到我的头上，这叫替我消除因果。我想笑，但喉咙好似堵住，吐不出来，咽不下去。看着他抱着绫罗就要离开，我强行咽下喉咙里的不适，开口喊住了他：公主，你我的婚契。姐姐。绫罗突然跳下来，伸手就要夺走我手上的赤星砂，我下意识攥紧了玉盘。你做什么？云溪姐姐，公主让你把这些赤砂留给我。见我愣神，绫罗勾着唇角，颇有几分春风得意。多亏你这900多年的星砂，我才能这么快凝成仙骨，只差你这一盘，我就能和你一样。凌渊哥哥答应过我，等今年服下你送来的星砂，他就帮我飞升上仙，到时我也能和你一起接受主母的历练，到时候便会从你我之间选一个出来嫁给他。这番话如同惊雷在我的脑中炸开，我浑身冰冷，血液仿佛都凝固了。过去900年间，我积攒下的星砂都留在凌渊的宫殿，他说这样才能堵住外面那些人的嘴，省得被人怀疑拿了过去的星砂来充数。其实每年产出的星砂颜色光泽都不相同，根本无法作弊，但他开口了，我自然便留下。原来他年年暗中捣乱，真正的目的是等绫罗。我身子晃了晃，低头看着满满一盘赤星砂，我每净化一缕幽冥残魂，用心头血炼化才能得到一颗星砂。幽冥海的水只沾一滴就能补皮肉，化白骨。就算我能用仙术恢复伤痕，但那烙印在神魂上的痛，每时每刻都如蚀骨灼魂。我隐忍坚持多年，到头来这些我亲血化成的星砂，成了他喂给另一个女子的补药，都是为了给绫罗做嫁衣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公主，他说的可是真的？凌渊凝神片刻，你我为地契前，任何符合要求的仙姬都可接受主母的历练，其他人可以，绫罗自然也可以。见我没有交出星砂的意思，他上前2步伸出手，准备拿走星砂。我的脸上血色尽失，那一瞬间，整个人仿佛被冰水从到尾浇个湿透，心也凉得彻底。公主，你我婚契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？你说什么？凌渊目光惊愕，伸到我面前的手也颤了颤。我垂下眼，只有这样才能不露出发红的眼眶。我能力有限，恐怕再过1000年也炼不出足量的星砂，所以主母的位置我不争了。这星砂我也绝不可能留下。自从和他定下婚契，从来都是旁人有的，我最后才有，永远都是我要忍耐，要退让，要大度。到了此刻，他还要让我大度，批评否定我累了，什么都不想再争。绫罗目光灼灼盯着我，眼底的笑早就按耐不住。姐姐别是因为公主替我渡劫，嫉妒了，故意说气话。凌渊听到这话，面色稍缓，淡淡抚平了衣袖。云溪，我说过做我的主母，定要有容人的胸怀，有大爱的格局。没想到过去这么多年，你还是修行不足，我很失望。绫罗也帮腔道，是呀姐姐，这3界都知道你和公主的婚契，这时候取消，先不说没别人要你，旁人也怕，还以为是公主如何姐姐了。姐姐这么做，岂不是败坏公主的名声？绫罗，咱们走，她要如何，随她就是。凌渊面色骤沉，走到我身旁，抱起绫罗，肩膀狠狠撞了一下我，我踉跄着后退，摔倒在地上，看着他头也不回离开的背影，
无数说不清道不明的委屈和憋闷在这一刻倾泻而出。我仰头大笑了几声，眼泪落在嘴里，苦得让我心颤。最后回头看了眼熟悉的观星台，摘下一直戴在身上的定情玉珏，放下后，我决然转身离开，随手捏了个云，奔回自己的悬空竹楼。等醒来后，宗族大长老和二长老早等在一旁，满眼期待地看着我。云溪，你宗太上长老只怕熬不过这个月，你这次凑齐了星沙，公主可说了何时地气？我咬着牙，无声摇头，对不起。见我这番神伤，二长老当即红了眼，默默流泪。大长老更是咬牙就要冲上九重天去理论。大长老别去，我如何能咽下这口气？这些年那么多人提亲，都因为公主和你的婚期作罢，若不是为了她，你何至于蹉跎到今日？过去千年，每见我受伤，长老们都会劝我放弃，可我认定了凌渊，一个字都听不进去。如今见他们这般伤神，我才恍然，这些年为了我的执念，反而忽视了身边真正在乎自己的人。我伸出手擦掉二长老的眼泪，我已经和公主退气。我知道你和宗族这些多年一直操心我的事，只要你们选定了，我愿意嫁。大长老、二长老大喜，又忧心忡忡，也不用这么急。你宗太上长老只是希望看到你幸福，不是用地缘作为枷锁。我摇头，抚摸着那百颗星沙，淡笑。我知道，我这么着急，也是怕夜长梦多，不想再纠缠。大长老拿出一叠合婚庚帖，这些年其他人大多放弃或已成亲，只有他年年提亲等着你，只是身份，我看也不看，就他吧。什么身份，什么人，我都不在乎。能提亲千年，定是我身上有他看中的东西，如此便够了。我拿出早就缝好的嫁衣，把星纱缝在上面。夜里二长老就送来了口信，3日后那人便来接我地缘。我点了头，刚回房，忽从窗外飞进一只青鸟。我看着羽翼泛金的青鸟，思绪恍惚。过去他还未坐上公主的位置，我们二人在宗门总是用这样的把戏传信，约着夜里溜出来。星辰，那时他对我就像对如今的绫罗一样。我缓缓伸手点了点那青鸟，那鸟儿挥动着翅膀，一道金芒从他眼里射出。凌渊公主的虚影被投在房里，她面色沉沉，语气好似凝着寒冰，看向我的目光如看陌生人，不带任何感情。云溪，今日我只当你昏了头，我已决定你和绫罗一同进门，3日后我带他找你拿赤纱，商定婚期。届时你莫要再胡言乱语，没个规矩。他似只是为了通知我，扔下这2句身影消散。我笑得讽刺，更觉过去自己的可笑。这样自负自私的人，我竟放在心上这么久，为了他吃了万年。我没回信的意图，专心准备出嫁的事宜。3日后，我穿着大红的嫁衣，站在宗门祭坛前拜别长老和太上长老。迎亲的仙队还未到，反而迎来了凌渊公主和绫罗。见我穿着婚服，凌渊公主目光一顿，眼底似有惊艳闪过，愣愣出神。公主，你看姐姐，嘴上说着恩断义绝，可接到你的青鸟，连婚服都穿上，这般迫不及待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她要逼婚呢。见凌渊公主的目光一直在我身上，绫罗嫉妒的面色都扭曲起来，咬着牙，娇声娇气拉着她的手撒娇。凌渊公主眼神微眯，云溪，我已经命织女替绫罗连夜赶工做嫁衣，等嫁衣做好便可递气，如此你也该满意了。我歪头看着他们二人衣袖上的连理枝，讥笑，怎么，绫罗仙子不需要学天玄宫的规矩吗？我记得当初公主你可是让我学了500年。凌渊公主抿了唇，声线一时慌乱而颤动。她和你不同，我不愿束缚她的性子，若和你一般死气沉沉，那还有什么趣儿？我厌恶她的强词夺理，更恨她区别对待。那公主，你可曾记得，你我在宗门时，我也是她这样的性子，是你亲手把我变成今日这般。你说你想要的公主夫人是沉稳恬静、守规矩的仙姬，曾经有诗书纵着，我上天入地是出了名的活泼。提亲的仙君将宗门门槛踏破了几次，是因为凌渊说日后成婚，我要学得踏实端庄，是要嫁给他，我才强行改了性子，变得如今死气沉沉，这反而成了他变心厌了我的理由。今日是我大婚的日子，公主若不嫌弃，可以留下喝一杯喜酒。我忽视掉凌渊公主面上破碎的镇定，披上盖头，不再和他们多言。刚走出几步，身后绫罗尖细的嗓音响起，公主，你看姐姐婚服上缀的是不是赤纱？她讨厌绫罗，连公主你的话都不听了，不仅不愿让绫罗凝成仙骨，如今还要故意嫁给别人，给你戴绿帽。云溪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的手腕被死死攥住，隔着盖头朦朦胧胧能看到她震怒的脸色。云溪，你竟这般自私，宁愿把赤纱变成俗物，也不愿帮一帮绫罗。我现在没工夫搭理他，一瞬只感到不耐烦，伸手狠狠推了他一把，右侧身变出长剑，一把斩断他的衣袖，又斩落他的一缕青丝，逼得凌渊不得不松手。俗物，自私，我自己的东西想怎么用就这么用，凭什么听你的？云溪，你别逼我，难道你忘了你自己真身是灵植？若我当真狠下心，用你的精血替绫罗滋补，你还有今日站在我面前放肆的道理？他捏出道雷诀，一道劈在我脚下，另一道悬在头顶，摇摇欲坠，随时都要落下劈在我头上。脱下喜服，交出赤纱，我还能给你一次和绫罗竞争的机会，别忘了你能躲，你宗长老和太上长老却无处可躲。我死死咬住唇，缓缓抬手放在衣襟上，突然头顶乌云密布，隆隆雷声下，不仅吞噬了凌渊公主手里的雷，还接连落下，让她身形一晃，几乎站立不稳。绫罗尖叫着扑了过去，把她护在身后，一双眼死死盯着头顶的黑云，满眼惊惧，不知想到了什么。她忽然目光灵扫向我，你哪里弄的妖物，竟然伤公主？来人，杀了云溪！没等凌渊阻止，他身边紧跟着的天将出现，将我团团围住，一个个举着法器，冲着我施法，挥舞着刀枪。突然门外一道清幽的声音传来，天将被定在原地，我看谁敢伤他。师叔，
我愣愣看着门外进来的人，揉了又揉眼睛，怎么也不敢相信，进来的人是已经仙陨多年的师叔墨尘仙尊。周围天将匆匆跪了一地，凌渊也终于回过神，咬牙拉着绫罗跪在地上。师叔，墨尘仙尊目光悠悠扫过他，却丝毫没有开口让他起来的意思。凌渊，是你在我面前立誓，永生永世只爱护照顾好云溪，我才放心将她交给你，让你坐上公主的位置。这些年你便是这样照顾的。凌渊公主咬着牙，额头的汗不自觉落下。我含着泪，师叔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凌渊明明说您仙陨了，当年若不是师叔仙陨，这公主怎么也轮不到凌渊去做。墨尘仙尊走到我面前停下，伸手抬起我的下巴，见我面色消瘦，温柔怜惜地擦去我眼尾的泪珠。当年我提前告诉凌渊，没有我护法，不许带你渡劫，可他全然不顾我劝阻，依旧诱你丝丝力竭，害你被劈碎了全部修为。我把自身的仙丹渡给你，正遇幽冥海暴动，便用自身镇压了幽冥海。那时我让他告诉你，等我回来，若回不来，由你接替我执掌玄灵界。我看向凌渊，有些难以置信自己听到的话。这些年，这些话我从未听过他提起一个字，至今我还以为天雷石是凌渊替我疗伤。凌渊公主咬牙，眼里满是不甘。她不过一个女子，怎能担当这样的大任？这些年我做得很好，就算你付出了这么多又如何？如今还不是我做了这个位置，他心心念念爱的人，要嫁的人也是我。墨尘仙尊失望凝眉，那你把幽冥海的妖物留在身边也没错吗？他抬手，指尖微微收紧，隔空抓起想要逃走的绫罗。凌渊公主咬牙扑过去，紧紧抱着绫罗，和他一同承受锥心之痛。师叔想替云溪出气，也不必伤了绫罗，她不过是个可怜的小娇，不喜欢云溪的人是我，变了心的也是我，和她有什么关系？我云溪，一位女性，灵族女性，年龄上万岁，梳古戴发髻，黑色长发，身着大红嫁衣，身材苗条，眼神坚定。墨尘仙尊冷笑一声，绫罗尖叫着不住嘶吼，身上一层层金芒褪去，变成了蛟龙模样，无数漆黑的影子从他身上被生生撕扯下来，那影子慢慢变成了彩色，有了人的模样。那些人或是戏水，或是在云端奔跑，或是在竹林间躲藏，或是在花海中起舞，那些影子都长着一样的五官，和我一样。这些影子做的事，也都是我曾经做的事，是我曾经在宗门每日的常态。这蛟龙叫噬魂蛟，能偷走你心里所爱之人的习惯模样，最后彻底融合扮成那人的模样。你竟蠢钝如此，连自己爱上的到底是谁都分不清。绫罗还想像过去一样扑进他怀里，却被凌渊死死掐住脖子。你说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蛟龙呕出一口血，气息奄奄从嗓子里挤出声音，啜泣。是，可我爱你也是真的。我虽是幽冥海的蛟，却从没伤害过你，是你主动对我好，也是你说厌恶了云溪，喜欢我的任性。凌渊哥哥，你都忘记吗？凌渊跌坐在地上，捡起那一个个记忆碎片对比，越对比嗤嗤笑的声音越发响亮。不可能，怎么会？他怔愣的抬头，想终于看清自己的心，冲过来想要抓住我的手，却撞进我看向他的满眼厌恶，定在原地。云溪，我错了，其实我一直都是爱你的，你不知道公主的位置有多孤独，我想要你陪我一起面对这责任，是我自私，也是我胆怯，不敢暴露自己的软弱。你和我今日遍地气，我会弥补，我会用接下来数个万年弥补你，爱护你，你可愿意再给我一个机会？我听着这话，无爱无恨，心里没一丝涟漪。师兄，我不愿意，更不爱你了。凌渊咬牙，还要说什么？墨尘仙尊又开了口，这公主之位，你既喜欢，便一直做下去吧。凌渊眼底恍惚明，突然懂了他的意思，呕出一口血后，深深看了我一眼，转身离开。墨尘仙尊转身牵起我的手，身上的喜服鲜红，更衬得他如仙如月，俊逸的让人不敢多看。现在该处理你和我的事了吧？我红了脸，不敢看他，连声音都颤了又颤。什么？他俯下身，温热的气息洒在我的耳畔，自然是去拜见你的宗族长老，替你宗太上长老续命，然后你我别误了吉时，拜堂成亲缔缘，天上凤凰飞舞，百花齐放，都为了我和他的大婚争相斗艳。等坐在喜房里，我还愣愣出神，不敢相信自己真的嫁了，还嫁给了自己的师叔。墨尘仙尊端来2杯和琴酒放在我面前，清冷的面容被酒气熏染，带着几分醉人的红。他如看一件珍宝，从头到尾将我看得仔细，生怕错过一点，我就会从他眼前消失。不等我开口，便轻轻把我揽入怀中。我这才发现他浑身轻颤，这次我终于赶上了。我不懂他这话从哪来，这个在万仙面前一贯清冷孤傲的人，红了眼，也红了脸。这一晚，他揽着我低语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故事。故事里，我是那株他看着长大呵护的灵植，但他呵护的日子越久，越发现自己把自己变成了长了1倍的师叔，不知该如何表明心境，就被人捷足先登偷走了花。凌渊是那个可恶横插一道的偷花贼，他本以为我和凌渊彼此心意相通，虽然遗憾，便放了手，也不敢让自己的感情惊扰我。可等他回来，才发觉不对。偷花贼把他精心呵护的花蹉跎得不成样子，他暗中提亲，又不敢轻易出来惹我生厌，后来控制不住帮我是变出那颗多出来的赤星沙。我在幽冥海这900年，无数次受伤遇到危险，都是他暗中相助，每次觉得被人注视，那道目光都是他。他镇压幽冥海的这些年，身体早就融合幽冥海里，意识也渐渐消散，可在看到我出现的那一刻，本来消散的心重新聚拢跳动。他知道他又找到了永生的意义。我听着这个故事，心不受控的狂跳，更是不受控的落泪。这是我第一次被人这样炽热的喜欢着。他无奈看着我，温暖的掌心握住了我冰凉的手背。
我能感受得到，他修长的指节不厌其烦擦去我的泪，鼻尖酸得更厉害。几杯酒下肚，我脑子早就乱哄哄的，只能靠在他身边，像过去在宗门那般依赖着他，声音柔软，师叔，那公主的位置你真不要了？不要了。他饮下杯中酒，俯身靠近，呼吸间带着淡淡的暖意，让我脸颊发烫。那你和我住在哪儿？他轻轻抚过我的发丝，又小心翼翼从怀里拿出一根红线，一头连着他，一头连着我。做完了这些，才像终于安了心，柔声哄着我，你想住哪儿便住哪儿，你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我还要再问，他长指轻眼，止住了我的话，低哑的声音在我耳畔，抚得我耳朵发痒发烫。云溪没听过一句话吗？我摇着头，想要看清他，却只看到他放大的温柔眉眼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乖，从今日起，你该叫我夫君。